尴尬哦。啊，我们来鹿儿岛了。第一口进去非常滑嫩，但是呢，多咬一次发现它非常弹牙，然后那个鱼的味道就会散发在嘴巴里面，还有奶酱跟酱油，是非常特别的酱汁。有老师的 Q 哦。你们刚刚都一直吃板栗。介绍一下你的肉，我还没吃，嘴还没滚，没有办法说。吃小菜啊，小菜哦，小菜应该是很咸的东西。我需要配白米饭啊，好真实啊，真的很咸。鱼酸汤，对啊，来来来，超过五句的形容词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还在再收拾再来。非常弹牙，很多汁。你重复的弹牙是弹牙，你讲过了，就这弹牙。牛味非常重，可以证明它是非常好的牛，虽然可能比不上神户牛了。猫咪要醉了，要醉了，要醉了。在高千穗河源，因为呢茶屋跟食堂都没有开，所以我们只能喝巧克力。让我来为大家品尝一下巧克力的味道。这些都是北海道产的嘞。这个巧克力呢，很弹牙，很弹牙，又很滑顺，简直就是一块巧克力融化在你的喉咙里面那种感觉。Boss。第四名的铁板寿司，那我今天吃的是自杀鲑鱼。史上最好吃。还好，老棒。那好吧。那、啊。第一次来吃这个回转寿司，这是来日本吃的。感觉。第四名还是有一点。一样啊，本身我对寿司
不是会很喜欢吃的、啊，但是今天吃的哦，还会弹牙，还会弹牙。刚刚这个、啊、就是筋很多咬不断，然后有很重的胡椒味，然后饭一下就松掉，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好听话，很开心啊！